奇怪，他是姓回，回家的回，然后好像是一个回族的人哦。你看到要害救济，他在2011年的一个规范的时候，如果是第一名的话，就是说，如果说这要害跟药品无关，当然会被驳回，不能申请救济，对不对？第二名的话，他是说 off-label use 是被驳回的第二名。所以要害救济基本上很有钱，因为他们药厂就是固定要拿多少%的一个钱。那后来的话，因为现在有规定了，因为100年的修法过，就是说 off-label use 如果符合当时的一些证据、科学的一些 evidence 是可以使用的。那这一张不能让健保局看到哦，这因为健保局的官员在哦，没有了哈。大家看一下，他偷偷小声的讲哦，你看哦，我们全民健康保险药物及规定，需符合中央卫生主管机关核准药品许可证登载之适应症。也就是说，你要照这个 on-label use 它才给付哦。如果你 off-label use 就不付你钱哦。健保局说要打，他如果来用这条对付大家哦，看是全台医院全部打光光哦。你要怎样 off-label use 才可以申请到钱？第一个，病人同意书不可能，我刚刚讲那个太广泛了。第二个，病人详细资料；第三个，治疗计划书；第四个，传统治疗无效；第五个，5年无限重证资料事先审查非人体试验，怎么可能嘛？哦，所以健保局他们有发现，他们有这条规定还可以对付大家嘛？因为打 off-label use 很常见。那再来的话，为什么那么多 off-label use？ 事实上哦，因为它其实最主要的问题就是什么？它的优点就是说，因为你 off-label use 有时候就是不得已使用嘛，所以有些疑难杂症必须使用，或是老药新用，像有些药阿司匹林啊，那个例子最好百年明星哦。那用药，你就想说奇怪，那为什么 off-label use 的种类那么少？事实上是主要是一个用药安全，因为这个药物一定是很安全以后，各种试验安全以后，才可以拿到 FDA 的一个核准，不管美国 FDA 还是 TFDA 台湾的 FDA 哦。所以，但是这个不规范也不行哦，因为如果不规范的话，是不是大家都会假借这个 off-label use 的名义来用这个规范人体试验，或是乱开药？那这样民众的安全也相对没有保障。所以，刚刚你只提到 off-label use 要告知，那请问怎么告知啊？这个很难哦，很难。那如果说你决定告知以后，吼，这个也是目前法院时常拿来对付医疗相关同仁的，叫告知同意法则哦。这个很复杂哦，因为我没时间讲很多。它这样很多哦，第一个你要说明，第二个要理解，第三个要自愿，那再来要辨别再同意。目前最常见的状况是什么？你跟病人讲了一堆，那病人诊所可能比较少，像医院比较多，你就跟他签了同意书。那以前哦，大家都以为那个病人签名就是护身符哦，不对哦，因为现在到法院以后，病人和家属就会跟你说，已经跟我听无，电话签或者签啊，哦，这个是什么？有签名有同意，但是上面这些理解、自愿辨别没有，所以这个还是违反告知同意法则，这个就是医疗过失，哦，所以这个很麻烦，现在反正都来这一招，讲到最后我都听无医生讲啊，哎，我签我就签落啊，大部分都是这样讲。那这个说明要什么来说明呢？这个我不细讲，其实当然大部分都是医师来说明，像什么来说明？这个医疗法有规定哦，就是像说要像本人、配偶哦，什么法定代理人等等这些有说明。那告知的方式，大家知道哦，医疗就是一个契约，那契约又分很多种分类方法，那其中有一种叫药事契约，事的话就是那个公司那个事，药事契约就是法律有规定这个契约要什么形态。像举例而言，像说侵入性治疗、麻醉或手术，根据医疗法63条、64条规定，它就是要签具同意书，有一个书，所以那个是要指书面契约一定要。那没有写这个的话呢，就是口头也可以，但是问题是口头就是很难证明，比如跟病人讲过，然后同意，所以危险的东西还是要最好是先书面同意书。那这个像我们要说明的一些内容，包含很多哦。那这个目前法院认定标准有几个，其中第一个叫理性医师说，就是说你要告知病人什么状况。那有一种叫理性医师说，就是说假设你是正常的医师，不是普通的医师哈，你觉得大部分的医师都跟病人说明的，你都有说明到了，哦，这个就是没有医疗过失的。也就是说，如果大部分的医师都没有说明 off-label use， 你也没说明，如果照这个理性医师说的标准，你没有罪哈。那所谓的理性病人说呢，就是说必须要以病人立场，病人他觉得我应该知道，
大部也是一样哦，正常的病人不是普通我们故意来捣蛋的病人。一般的病人觉得说，医师你要跟我讲，但是你没有跟我讲，那医师就是比较过失。这个叫理性病人说。那这个理性医师说哦，不常被使用哦，这个是明显站在医师的角度去考量。理性病人说的话呢，这个是比较多人采用的。那后来就有一个更也不可以说折中啊，就是更另外一个真的一个说法，叫具体病人说。这个写很多文字游戏哦，重点就是这句话哈。如果病人已经被告知风险，病人将不会同意接受治疗。你要说明这个，如果你没有说明，你就是违反说明义务，就是有医疗过失。哇，这个很麻烦哎。普拉德会不会过敏？会呀、会哦，在医院遇过不少哦。那你今天病人头痛，你该普拉腾给他，你要说你吃这个药可能会过敏而死亡，这个要讲，因为病人知道他要死亡，他可能就会拒绝，还没有跟他讲，就是违反说明义务哦，这个很麻烦哦。你跟他讲说打个点滴会不会死亡？会有，不要讲什么心脏衰竭那么多的哦，会不会引起静脉炎？静脉炎就可以引起皮肤来组织感染，就引起败血症的死翘翘。你要打点滴前跟病人讲，如果病人他知道他打了会死亡，你没有跟病人讲，就违反说明义务哦。所以这个当然不管理性病人说、理性医师说，或是具体病人说，最后是什么人说？法官说啊，法官怎么说就是决定大家的命运的哦。那这个是法律上学说哦，这个都有人来采用，看说明哪一种。所以呢，医疗医师法规定要说明这些哦，包含有没有适应症，包含有没有这些，这个跳过去哦。那这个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判决，这个要讲。这个是最高法院的一个判决。这例子简单讲，就是病人的话，因为去台南市立医院，哦，我们这里就是秀存的关系企业哦，去那边做心导管。那做心导管呢，因为做完以后就是他要拔掉以后要压迫骨洞，他从骨洞要进去要压迫嘛。那这个很不幸哦，压迫完以后产生血栓，那这血栓呢又跑到肺动脉去，造成肺栓塞而死亡，就是一连串的事情。然后一样哦，这个到最后就说哦，主治医师没有告知说这项检查危险性，大部分都是这样讲，所以也许你有说，也许没有说，也晓得哦。那后来这个判决引用了几个例子哦，这个引用了一个认为法院的认知认为怎样呢？第一个，医师在说明的时候要将病名、病况、预后不接受治疗结果要说明，这个很合理哦。第二个，替代方案说明，这个也很合理。第三个，问题是从这里开始哦，治疗风险常发生并发症及副作用，但是这里因为是这里，前面本来就要讲嘛，像说，举例像做心导管啊，可能会冠状动脉破裂啊，会死亡啊，这些会讲。重点在这里哦，虽不常发生，但可能发生严重后果的风险。我不晓得这个怎么讲。大家知道有一个叫 case report 对不对？病例报告。你像之前就看过《新感学杂志》有一个，就是说在打 CVP 的时候，中央静脉导管打完以后，那个针竟然从脖子后面穿出来。那中国写的然后就投到《新感学杂志》。你跟别人讲说，我打个针从后面穿出来，我给你插个 NG 鼻胃管的话，可能会产生食道破裂哦。这个怎么讲？那么多怎么讲？你每天都要搜寻这些哦。我给你开普拉腾，你可能过敏性休克会死掉哦。所以要这样讲，然后你药袋印出来哦，你每天都要去搜寻文献，然后药袋印出来，副作用或都是死亡哦。因为最严重就是死亡嘛哦。病人大概看了一定昏倒，没有人敢吃药的。像刚才讲那个法医就说他首长是跟他打电话问我说，他在药袋附中写什么，他都不敢吃啊。我说你放心吃吧，不会怎样的。所以这个很麻烦。那再来是治疗成功率。这个成功率是你的成功率还是医疗成功率？如果照法官讲，当然是个人的医疗成功率。那每个人总有第一次嘛，像第一次，假设你去开大刀开刀好了你会跟他说，阿伯啊，这个是我第一次跟你开刀，现在成功率是0，或是你不幸开第一个死掉，你要说阿伯啊，帮你开刀，目前死亡率是100%，这个没有人敢去开那大家怎么跨出第一步嘞？所以这个法院规定都是能够跟临时现实有差距。那再来的话说，医师设备专业能力，这个很合理其实最困难的是第3点，不常发生但可能严重后果的风险，
讲不完哦，那个怎么讲？太多了哦。那回到这个我们的会会有什么责任呢？那大家知道，我们医师背了很多责任哦，不是你权势的内容，是经事的哦。你有刑事责任，有民事责任，还有一个叫行政责任哦。那第一个我们讲刑事责任，大家知道医疗行为是不是一个伤害？像你把病人的开盲肠，不用讲那么多哦，就是说打点滴好，把他皮肤穿个洞，是不是伤害罪？有两种学说，一种说认为这不是伤害罪哦，这是你业权说是不该当心，这是少数说，比较多的认为是说这是伤害罪。对啊，你说你把他肚子打开，怎么不是伤害？当然是伤害罪哦。那为什么你不会被抓去关呢？因为有几个，其实讲一点法律用语好了。像刚刚有没有看到这个该当性？像那个014有没有？那个台北地方法院那个检察官不是检察官，那个法官发言就是说，014的行为不该当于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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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实这个的话是这个比较深奥的法律用语哦。我们所谓的犯罪行为有一个叫3阶段理论，第一个叫该当性、违法性、有责性，你要3关都过了，你才会有罪。那所谓该当性，就是说法律条文的规定你没有符合它，这个就是该当性。那就是说014的行为就是不符合贪污治罪条例的规定的要件就对了，这是该当性。那这个医疗行为是基本上是符合该当性，因为你破坏身体的完整。那为什么你没有罪呢？因为没有罪有几个叫该当性、违法性、有责性。因为你有主确违法事由，像说第一个最常见就是得被害人承诺，这个很好用。所以为什么要病人同意你才可以跟他开刀？因为你得被害人承诺，你就是主确违法事由。这以前有一个很好的例子哦，像有时候小孩在吵架嘛，或是现在你跟你老婆吵架，是跟你什么吵架，你跟他说打我啊，就我跟你讲拳头就跟他打下去哦。为什么？得被害人承诺啊，他叫你打你的啊。就好像举例好，为什么拳击打来打去，你可不可以打输了，可不可以告对方伤害罪？不行啊，因为你同意去那边竞赛的哦，这个叫得被害人承诺。后来几年前就发生一个例子，然后在屏东就在吵架，然后他就说你开车撞我啊，他就把他开车撞下去哦，那法院判决哦，这个叫得被害人承诺。所以千万不要乱说打我啊，你跟我讲被打下去，我真的，这叫超法律主确违法事由。那其他业务上的正当行为哦，使用业务上正当行为，像举例而言，我们等一下后面会讲。那再来的话，这个看过去，像其他主确违法事由，第一个是得被害人承诺，依法令之行为；第二个是依法令之行为，像说精神卫生法可以强迫医疗嘛，传染病防治法可以强迫隔离，艾滋病可以强迫检疫，优生保健法就是堕胎嘛，能够流产，这是依法令的行为。那其他的话，像主确违法事由，像紧急避难这刑法24条规定，这个都可以哦。那我们这个如果药物标示外使用，你可能会有什么罪？大家知道？我跟大家提一下，就是说我们讲罪的话，所谓的罪都是指刑事责任。那这个有没有可能是业务过失伤害？有可能哦。如果让病人死掉了哦，或是就致死嘛，其他就伤害。如果病人不要 off-label 强迫用，就是故意伤害罪，也有可能是有强制罪的问题。那这个民事刚刚讲刑事责任，那民事责任呢，就是现在我们责任很多哈。那其中一个医师的话，在医疗契约上对病人有一个叫保护的义务，也就是说你必须要保护你的病人，所以你在 off-label use 可能就会违反这个保护义务。刚提过哦，美国跟台湾呢，美国的话基本上不违反这个契约的说明义务，这等一下我会提一下。台湾呢，目前是问号，这个我们要想的就是这里。off-label use 有没有罪，就是在取决于这里。那这个取决罪的一个重点就是是不是一个侵权行为哦？那所谓的侵权行为，像说医师，如果你被认为要告知，你没有告知，就是侵权行为。应注意而未注意就是侵权行为。要不要取得病人同意呢？是病人没有自己决定的他的权利哦。那医师的话告知病人不同意呢，这个叫强专断式医疗，这个都有它的一个行为一个法律的一个意涵存在。那消费者保护法呢？也可能会被采用哦，所以刚刚前面提过的第7条那个要小心，
有些法官呢要传承这个例子。像这个很有名的，就是民国80几年的，这可能各位前辈都知道，有一个叫马街的金难产，对不对？就是叫无过失责任，那个落下去还得了哦？因为我们民法第184条规定，因故意或过失才要负责任。如果没有过失也要负责任，那反正就把各位当提款机哦，反正医不好就是可以来要钱的哦。所以那个后来在医疗法82条有增修哦，就是说医疗业务的话是以故意或过失才要赔偿哦。那刚才讲这个福利部有什么行政责任呢？你知道我们最严重的行政责任就是什么？被吊销医师执照。那有没有可能因为福利部是被吊销医师执照呢？不是，不可能哦。像说举例而言，像说如果你被 off-label use 被认为是非医疗必要的过度用药或治疗行为，或是违背医学伦理哦，这些都有可能哦。但是有没有那么严重呢？目前是没有案例，没案例。像说你如果被 off-label use 被归类于不正当医疗行为，那什么叫正当？什么叫不正当呢？所以不正当就是说还没有违法哦，但是违背医学学理还有医学伦理。那 off-label use 如果你没有证据，可不可以算违反医学学理？是可能的哦，是可能的。所以讲了很多，到底有没有罪？我们看几个例子就知道了。那这个是高雄某一家连锁的塑胶医院哦。这个有一个医师呢，他在这个麻醉科用一个药叫 Neostigmine 哦，注在打在病人身上，他是要做这个 off-label use， 他是要做 study。他后来就是违反人体试验，因为就是没有转 IRB 被检举。好，这个所以投资法往下看。同样那家医院，刚刚那个杨姓主任被人检举离职后，对不对？后来换一个曾姓主任，那这个曾姓主任的话呢，一样为了做研究，把一个这个米达罗朗打在这个就是说明会嘛，打在病本来在整是 IM 或 IV， 他打在那个就是脊椎要做研究。那后来呢，他把这个 study 呢还投稿去麻醉学医学杂志，那这个医院很斗争很厉害哦，就被人家检举了哦。那被这个细节哦，用口头讲就好。那被检举以后呢，他就撤稿。要撤稿的话，有人检举去卫生所，卫生所就来调查。那惨了，他没有通过 IRB 哦，所以后来这个主任被迫离职了，斗得很厉害的。那这个就上苹果日报了哦，卫生所就开始处罚了哦，连这个住院医师也很倒霉哦，就是也一起被罚款，一起被罚款。那这个本来是说要移送这个医师惩戒委员会，但是后来我知道是没事哦，是没事，参加一些继续教育就好了。那重点是这个哦，这个。如果有机会哦，最好不要有这种机会接受采访，因为有时候义愤填膺哦，就说你去看看哪个医院的麻醉科医师没有在这样用哦。他讲这句话就是他的 script 哦，就我出来讲了哦，就是说，就是有人说这个就是不应该这样用啊，什么之类的哦。所以哦，如果有机会，最好不要让机会。如果有机会这种采访哦，不要义愤填膺哦。你看他讲说，你去看看哪个医院麻醉科不是在这样用哦，就有人说不行，不能这个本来就不能这样用，只能知道而已哦。所以要小心哦。这个提示马上跳出来。所以假设别人都这样做，你这样做，你就没有罪吗？这个不能拖着。你说别人现在红绿灯都没有警察车都很少，你看前面都只有闯红灯，就没闯过去，然后就撞到一个人，你就说大家都在闯红灯啊。管你这个哦。那看卫生署对这个案件的手法，他说老药新使用，视为新药，要做人体实验。这个就是什么？我刚才讲的官腔，知不知道？这个就是因为药师法药师法规定第7条，老药新用就是新药。我刚才讲就是官腔，所以你这样就卫生署要处罚你，你就吃完多着走了哦。刚刚那个没有诉讼，就是行政处罚而已。那我讲一个很有名的案例，这个一定要讲。不晓得这边有多少位妇产科医师哦？有一个药物叫 Cytotec。那这个药物的话呢，这个以前在胃肠科就是溃疡还没有很好的用药的时候，有人会拿这个用当来做这个胃药哦。那基本上像我们那时候17、18年当住院医师的时候，还有这个药物哦。那但是没开过，很少用，因为后来的话 H2 blocker 就出来了哦。那这个用药呢？它本身是可以用在溃疡、胃病上，所以就这种胃药。
但是呢，它有一个副作用，就是会造成子宫收缩，所以现在妇产科呢普遍用来当引产催生所使用的。那这一个很有名的一个案例呢，这个是什么案例？就是在台北的宏恩医院，那医师呢就用这个 Cytotec 来引产催生，那很不幸哦，后来这个小朋友生出来就产生严重的 CPD 脑性麻痹哦，就变成呆呆的哦，重伤害。然后这个家属就提告哦，然后这个家属你看哦，他这个估算哦，要求要赔，不是要求，估算他要3200多万，这个算老实的。你要说，如果我跟他说孩子说他的孩子生出来以后像郭台铭哦，可能要请求100亿哦，听起来对这小孩子发展将来怎样？他3000多万，但是哦，他这个应该有经过一些研究哦，他后来他没有向诉讼标的，他没有跟法官申请3000多万，因为他知道民事诉讼要付钱的哦，大概是1%，大约是交1%的钱，然后输了以后就被法律输方大部分他们在诉讼都会写说，输的一方就是要付钱就对了。那这个家属就说他没有钱，他只能交得起5万块，所以他诉讼标的他是请求500万而已。你看法官如果听到这个哦，当然就觉得哦，这可怜的哦，他两个爸爸好以后啊哦。因为他虽然算出来3000多万，他说他只请求500万，因为他没有钱缴那个诉讼费用，只交只能交5万块。那这个被告的主张是怎样呢？就是说，因为在催生的时候，医师他使用这个被告就是医师，他主张他有用胎音监视器啊，无过失，而且说后来有转诊医院说上称良好，无医疗过失啊，认为这个 Cytotec 没有因果关系，重点是在这里，你看一下哦。他说这个 Cytotec 与台大荣总均同意可用于催生属于生产惯例的治疗用药，不是试验用药。那这个怪的话就是说医师你有专科医师证书，专科医师证书不是保证书哦。宏恩医院就推卸责任哦，要一进监督院不负连带赔偿。大家知道连带赔偿的意思哦？连带赔偿就是说像很多人告千万不要只告医师现在医师都很没有钱，最有钱的是什么人？不是院长，是医院，但是院长是医院的代理人，所以要告要什么一起告，一定要一起告院长。因为连带赔偿就是说，不管你如果赢了以后，对不对？你可以主张就是院长拿钱，院长代表医院，或是跟医师拿钱。那请问是医院有钱还是医师有钱？但是医院。那如果你只是告那个医师，万一那个医师真的没有钱，你就告赢了，你就拿不到。但是告医院一定会拿得到，对不对？这里应该不像院长，所以现在一定都是连带赔偿是这个意思是这个意思的。那当然啦，如果你被请求，像说假设对方他请求医院赔偿，对不对？那医院说这个是医师过失比较多啊，所以你也可以就是医院再告那个医师，再跟那个医师请求，是这样子的道理是这样子的好，那被告是这样说那法院怎么说呢？法院就说这 Cytotec 它是非属恶性症，它具有试验性质，未告知被告这种性质。然后呢，还有一种药叫前列腺素，就 prostaglandin 1物，就这个。也就是说，还有一个药物可以用来引产催生。那就是被告那个妇产科医师，他是用这个 Cytotec， 他没有跟病人说你还用要一个选择。那重点是这个这个医师上回太紧张了，他就说，医师那个法官就问他问他那个就是前列腺素是怎么用，然后呢这个医师太紧张，他以为这个就是前列腺素是用口服的，那事实上它是一个阴道塞剂，然后他可能在大便的时候，他误以为这个是口服，医师误以为这个是口服的，那就被法官抓到把柄了这医师一定烂医生嘛，对自己这个药怎么用都不知道了，你怎么会跟病人讲说你应该这个会比较好呢？所以这也是太紧张了，可能不像是口误那所以他就说你这个医师对这个前列腺素的用药认识不清，当然不可能告知病人这个可以替代的，被抓到把柄，这必输无疑。然后法官怎么说呢？法官这个罔顾法令规定，法令没有规定不能用所以你看到说要小心无视于主管机关核准之法单内容。
禁用于孕妇，有没有禁用于孕妇？榜单不会写这个，榜单只说它可以用在什么，它没有说禁用于什么。啊，然后呢，不具正当性及合理性，完全忽视病人的安全与权利，应负过失侵权责任。那这个后来问过一些妇产科的一些医师哦，他说哦，不晓得这边有没有妇产科的前辈，他说那个前列腺素吹不出来啊，我告烂了，所以他们都会喜欢用cytotec去催生。那我就去查文献，我查说，为什么这个药没有得到 FDA 的核准？因为病例包括好多个，就是太有力了，造成子宫破裂。所以这个要拿到 FDA 核准也是有相当的困难，因为 FDA 一定核准什么？用药安全嘛，就像诸葛亮讲的，是不是诸葛亮？不是我们中制药的董事长，什么病人用药安全第一哦。当然了，所以这个药物有这些问题。那这个判决引起最大的争议就是说，哦，法官就直接认为说，你没有跟他讲这个是 off-label use， 所以你就有过失。但事实上，我们会讨论很多，包括我们自己的主张，都是因为。等一下我们会看，你应该不是要取决这 off-label use， 而是这用药本身有没有安全性。你用这个药有没有跟病人讲说这个可能会造成什么后遗症？争论点应该是在这里。那这个刚刚讲的是民事判决。